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第一次跟他拍戏的时候，我们在那个什么芙蓉院子里面，然后当天他就是，然后到晚上，晚上的时候叫助理拿手机拍。来，我给你拍，我给他拍。专业的。哎，这个还拍成1.8的，2米、3米。这个绝美，哎，这什么绝美啊？这是直男拍摄的，这是。哇，还是不错的。哇，这个。好棒、哦！近的，哇，近的，好棒哦！导演，哎，比你拍的好，你拍的，我前面还有呢。但是还想再来这个角，再来就这个角度，相信我。我去找一下。嗯，这个太近了，必须拍近景。那些不要拍近景，对。不然我可以啊。哇，一个海底洞，哇，哈哈，就这样。你刚特别做作的，你看看自己是不是？说刚刚是哪组的？啊，请你一会儿这么演。如果我真要做这个话，我就好，这个挡住了。打扰了，打扰了，打扰了。走，来，走，来，走。坐这排，坐这排。哎，这还是不错的。还有85，这一生的娇羞都献给了傅轩。